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韦恩。今天要为各位转播是天梯对战，由来自俄罗斯选手 Venchester 对上来自加拿大选手 Hero。那双方的文明是日本对上保加利亚，地图是阿拉伯。Venchester 在2021年沙漠之王第四届，他勇夺亚军，仅仅输给 The Viper。那在2022年以及2023年，自己的国家发生了乌俄战争之后，实力呢，当然是因为这个战争的关系有明显的下滑。那在2024年的2月，他有确定定居在东南亚的国家，至此，他的势力帝国的生涯又再次的重启。那 Venchester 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位选手，他的打法非常的飘逸，那也算是快要一年了，没有做 Venchester 的影片，我希望大家可以来多多关注这一位非常强力的明星选手。ERA 的话，目前是蝉联五次 S 赛的世界冠军。那小黑的强，应该我不用再多说了。那目前在先前阵子呢，也从 AM 战队加入了地表最强战队 G 流战队，那 Hera 的实力呢？就我观察，还是在往上提升了。所以未来的 Hera 到底能多强，我们大家也是拭目以待。OK， 那这一盘日本打保加利亚是两个步兵国，那先介绍一下两个文明。日本的话是基础的建设有木材的减免，伐木场、磨坊、营地、耗木。只要50木而已。那在后期呢，有保兵哦，日本武士。那日本武士的话，打特殊的保兵，有额外的伤害的加成。那像这个版本的话，日本的马弓也是相当好用，它对于这个弓兵有额外的伤害。不过保加利亚绝对不打弓兵，因为它本身没办法升级到弩兵的情况下，日本马弓这一盘可能就会有一点难用。不过对上这个马国跟步兵国的保加来说，也许马弓也是可以出现，虽然无任何加成，但是有机会出现嘛。那如果是打马弓的话，我们可以提一下日本的马厩单位也有一个轻骑兵，虽然后期没有三防，但至少还有个品种加减是可以使用的。ERA 的保加利亚这边是随着时代升级，它的步兵，可以从装甲步兵免费升级，长剑兵，然后再是双手剑兵，所以保加利亚如果打步兵系的话，这一盘应该也是蛮有料的。那当然 ，ERA 是马王，对于这个保加利亚的银冠马镫加33%的攻速，然后还有匈牙利轻骑兵满机体的情况下，这一盘如果打到超级后期的话，保加利亚是可以刷马一波的。Venchester 这边是开局直接开一个军营，然后后手盖木坊。不过现在 Venchester 并没有出棒子，那他目前图还算是还蛮不错的。小黑的话图我觉得也还行哦，也还行。好，那开局的话18寸点织布，后手挖黄金是在后置位。这两个步兵国开局如果打装甲的话都很强，那当然第一拍的话当然是保加利亚，他免费升级装甲兵，不用去点升级以外，不用等时间，然后也省一波资源。Venchester 这里最终还是打了一个民兵骑手。好，在2021年的沙漠之王里， Venchester 很常民兵骑手开局，这个算是他的惯用的套路。这边选择是三棒棒骑手，那 Hera 的话肉马已经在这里刚好看到了，来看一下小黑这边怎么做防守，因为看起来他是一个双伐木开，
好，这边补一个军营。小黑没有点织布吗？小黑没有点织布。Winchester 也等到封建时代才去打一波。小 V 这边棒子已经来了，然后这边点织布掉一村，刚好抓到。好，这边肉马的话被马王给收掉。保加利亚的话，这边是射箭场开局。目前 Hera 的话是直接双靶场开，双靶场。保加利亚打双靶场，我真的是吓到。你不说，我以为是什么伊索比亚还是什么文明啊？保加双靶场，然后大量挖金。小 V 三装甲之后没有任何动作。哇哦！我记得在2021年的沙漠之王里 ，Hera 还打不过 Winchester。哦，那对于这一两年看《世纪帝国》的观众朋友们可能会很吃惊，说：“哎，小黑2021年输 Winchester 吗？”哎，对，还真的是。而且印象中打到最后一盘 ，Hera 关键失误。哦，我还记得 Hera 的最后一盘是伊索比亚，他紧张到射死猪。然后后续的流程也没有小 V 好，哦，最终就被 Winchester 给收掉了。其实2021年的 Hera 就已经是很强，但是这两位选手其实在这一两年很少碰在一起。哦，现在如今天梯遇到，我觉得还蛮新鲜的。哦，赶快来做这一集的影片给大家看一下。后面这边 Hera 上高地，哇，看起来好像是蓝色马先砍下去，结果活了。哦，这一村有差。小 V 有看到是双靶场吗？没有看到双靶场，保加双靶场，难道等一下要？鬼转保加利亚马弓吗 ？Manchester 拖了非常非常的久，他直接挖石头，飘逸起来了，挖石头，现在才起射箭场，这是什么个流程？哎，挖石头，挖石头，他也没有起箭塔。开哨战，直接不围了，不好围，直接用哨战这样子。V 的传人哦 ，V 的传人哦，不开玩笑哦。开哨战在中间，然后直接这样子。很久很久以前 ，Viper 也干过这个事情。那 Winchester 干这一招，然后不出兵。装甲打完不出兵，又在那边转来转去。欸，这个 Winchester 通常这个装甲兵转完就是要直接打毛兵工兵了，结果他啥都没有，直接挖石头，然后一个哨站，然后少量毛兵。那 Hera 这个双靶场不就废了吗？如果没有打到的话。现在 Manchester 的经济是赢了两三百哦，这边又刚好抓到这些小工，哇靠，完美耶！这个，你确定他最近都没有在打世纪帝国？打得很少。这边小 V 石头挖了这么多。也不太可能打日本武士啊，日本武士要有机体啊。
要浓起来。这石头目前先打一个问号。如果你说保加利亚现在挖石头，那我还说得过去，因为毕竟保加利亚有那个银垒嘛。哇，这边偷偷进来也看到了，因为有哨站。我靠，小 V 超鬼的鬼。然后这边还在挖石头，起城堡吗？那可能吧，应该还是先开 TC， 先农经济。然后如果保加利亚，其实也不知道 Hera 要打什么。那现在双靶场能看到的就是一个马弓，不然就要对农吗？我这两位选手真的是天梯箭塔防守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要不是我现在不是直播，我跟你讲，我很想去后面沙发躺着看啊。到底在打？两只塔防守，这是什么个流派？这是什么流派？有人这样打的吗？有人这样打的吗？不要让我又湿了哦！三只塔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什么意思？那、这里等一下要不要插一只？这里超前部署，然后呢？三 TC 箭塔防守不出兵，光看到这边，你们如果有长期定期在看我们天梯转播，就知道这个不是一般人在打。谁会这个时候起这里啊？应该没有人会起。但小 V 起塔，然后点二级色，小黑二木二农也三 TC， 两边对农，但是。Manchester 这里是一个，在一个大学直接点防御箭塔吗？这是能赢的吗？这样不会拖到经济吗？我不清楚哦，这算是新招哦。现在一支兵都不出，一支兵都不出，不是 Hera 虽然看3 TC， 但是他家里有马厩加那个射箭场，鬼夹一波，但是这个夹起箭塔，那小黑肉马过来想说 What the fuck？ 平常还真不会遇到这种东西。44穿打47，那小 V 接下来呢？龙到帝王吗？现在没有任何资源的情况下是没有办法跟一批去做对抗的，没有办法，没有办法。49撑打52，那 Winchester 按一支长枪兵出去看资讯，小黑按两只肉马出来看资讯，再穿一下死吗？Quick War， 怎么会这样子？弹道学，挖石头，弹道学。Hera 这里是四 TC，Hera 没出兵，两边就这样子对农。这边有弹道学，这边低了墙出去。现在想怎样？这边有三只肉马在，两只肉马在看呢。小 V 走出去，一只长枪兵直接出去。
Era 这里有看到吗？我感觉他没看到。小黑没有看到。盖 BK 走出来，走出来。本来想插这里，啊，直接这样子裸插，裸插宝，好扯。两边都在比偷的，你偷 3TC， 我 4TC。结果小 V 这里，他真的那个心脏是很大颗的。你看看他开局三只装甲之后，什么东西又不出，然后现在箭塔拆插，在你的视角里可能看起来好像龟在里面弄了，啊，结果现在要走出来，他也没有带任何村，也没有带军事，这世纪帝国是这样子的。然后又点一个防御箭塔，然后再挖石头，不用出兵。鬼才是不是？哎、欸，鬼接鬼转日本武士，第一次看到日本人不用出兵的、欸，不是不用出任何除了日本武士以外的东西，直接这样子过来，哎、啊、这边直接插一雷怎么办？来得及吗？喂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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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，这个银雷70%，这里50、60、80、90、75。哦，75、80、90啊，应该可以啊，90、90、93、95 ，OK 了 ，OK 了，哇，干两个疯子，一个偷农，然后一个在那边建塔，直接两个城堡接日本武士点步兵房，小黑转来这边，现在两个堡插到很多东西。不是他这个宝插的太让人很意外啊！家里三支香，你们可以下次自己玩日本自己天梯试试看啊，反正一定会输这样子的。不知道这次是什么意思啊？日本武士就这样走进来，不要给我太夸张哦！不要给我太夸张哦！这游戏是这样玩的。现在小黑来反手引垒，家里没有防守，大量村民直接来查，这个位置超痛的，两边都不出兵，两边都用箭塔来查啊！现在有日本武士了，直接推冲车都跟，看谁比较快。小 V 直接在这里弄一个堡。日本武士这样子刮进来，啊，保加利亚现在点二级射要马攻嘛，啊，不然这日本武士现在怎么打？日本武士怎么打？日本武士怎么打？扛箭兵吗？魔扣脸啊！小 V 这边点重火，哇，这是什么流程？直接转到日本武士？我世纪帝国播到现在没有人这样玩哎、欸，我说真的没有人这样玩，日本人没有，真的没有人这样玩，谁这样子玩？你们有看过吗？我没看过，我真的没看过。飘逸起来打这样，比 Viper 还 Viper 做效果也不会这样。这夸张了，这夸张了。日本武士现在18只，那看起来是不点帝王了，直接要居合斩进去了。这边两个一击直接被撞飞，日本武士会直接进去吗？日本武士城堡实在有够硬吗？没有哎、欸。日本武士城堡可以直接打了吗？哇操！我现在是真的看呆了，怎么一回事？哎、怎么一回事？通常打日本不会很容易出到这个东西呢。现在差两只银垒在这里，小 V 一只宝跟这里刚刚的塔 ，Hera 点帝王鬼家，等一下出双手剑兵来砍，可是经济有点被乱到，杀了28村，这边再放出来，但是这里已经有盖一个宝，应该是没有机会推进了。
这个是 Hera 的帝王 TC 啊，哼，哎，不可能撞掉吧？撞掉的话尴尬哦，我应该是撞不掉，没可能给小 V 撞掉。Hera 这里守住105村打118，这边 Hera 是123三个营垒。小 V 这里再补一个宝，这边进去射箭。好，这个营垒看起来是 OK 的。119村打106。这一盘的阿拉伯我觉得特别奇怪啊。小黑有乱打吗？我想一下，可能有，但是不能这样子讲。你看到人家 3TC， 你要追 4TC， 你们两个都没有兵，确实是这样。但没有人一支长枪兵出来插宝的，真的。那心脏太大颗了。然后家里三只塔这样子，这是什么理解？有人这样子的吗？现在保加利亚这里上来了，三级射了。那主要是这里要打什么呢？三级射是为了这里嘛，是不是？你现在这里引垒推嘛？哦，小黑这里引垒推。啊，这日本的经济赢5000，任武士这里出来之后，小黑在一个营垒防守，再一个营垒防守。好，两边好像是上头咯，插东西插到上头咯。但是这里日本武士直接砍 TC， 二攻二防，刮得掉吗？好像可以，超整齐，好舒服哦！哇靠，这是那个什么对马战鬼是不是？哦哦，爽的，之狼支起来，精锐之狼，精锐日本之狼支起来。三营垒对一个城堡，这边城堡掉了，精锐日本武士，小黑开始点马啊，小黑想打马，这边不演，哦，这边可以预期。现在日本武士精锐上来，会直接过去刮吗？日本武士的远防很低啊，1+2，可悲。现在保加利亚转格子马，哦哟，还是想刷马，马王刷马。我那个小黑的经济是有被打到很多啊，我突如其来的一手，而且这是什么鬼之流程？说实在，真没看过。鬼才，鬼才！因为日本冲过去了，三个营垒拔掉了，直接刮了。你现在不敢出保加利亚骑兵很正常，因为他打你一定赢。日本武士打特殊的保兵一定赢，一定痛。这边点近射孔，我有近射孔可以哦，好痛哦，单级射近射孔痛。日本武士这里被守住，这边解掉巨头往回拉，小 V 金冠加上弹射器。哦，金冠就等于弹射器，然后工程师啦。哇，这盘是什么东西？现在还是有三个宝啊，日本人。短长枪兵挡你格子嘛。小黑有140村，两边都是140村。那这边如果叉叉加日本武士冲上来，保加利亚怎么办呢？
没有一个后排可以是直接这样子用马去打吗？ Winchester 征兵技术点起来，家里门口的营垒全部都被拆掉了。现在格子马上来是点了银冠马镫，两边都是加攻速，日本工兵日本步兵加攻速，这边马镫点起来也是加攻速。好，来看一下日本武士行不行？三攻三防满机体哦。日本人，支狼支起来，好烂，巨头掉了，好可悲。哦，日本武士加油啊！长得这么帅，怎么会这样子？哦，区区个格子嘛，哎，你在机体都还没满。日本武士真的不好玩。但是小 V 刮进去，哇！这里怎么刮那么多人？人就从这里刮进去，长枪加日本武士刮进去，喂喂喂喂喂喂，这里很多只哎！小 V， 小 V， 小 V， 他说要回来打世纪，是这样子吗？确定哎？我这一盘又有点感动了。他这个流程太精彩，要不是我感冒，喉咙不舒服，我跟你讲，你们应该看不到我的脸，你也知道我现在表情是歪掉的。你们有看过日本武士这么容易可以转出来的吗？然后用这种方式转出来，然后刚好打保加利亚也可以这样打，这样子直接给我整盘只有日本武士加后面这个骑兵的整盘的，是有可以这样子打的。小黑这里好像已经没了，那个黄金就全部被控住了，出战矛了，出战矛可以。哇！但是这边马还是击发啊，马还是机动性很高啊，乱砍一波。但是这一波你们怎么看？再转剑勇，这个是日本的三色布丁海吗？剑勇几兵加日武，太爽了吧 ，Venters！ 太爽了吧，你这样有点太猛了。你出保兵，我用日本武士砍你；你出战矛，我用剑勇砍你；你出马，我用骑兵砍你。全部都有了，直接冲！再一个银冠，你这一波过去不用剑勇也是赢啊！小 V 直接这一盘是屌虐黑软，这是怎样？神了，这一盘完了，难怪被我吹那么用力啊！真的不是我要吹他，真的不是我要吹他，真的不是我要吹他，他真的很夸张，可是必须说 ，Ventures 这种玩法在比赛局风险性是真的很大，真的很大。你一个环节没弄好，你就撒尤娜拉了。我现在点大型箭塔，深根进来。日本武士在里面刮呀刮，小黑断金。哇哦，哇哦！黑瓦剩下一个 TC 在家里，然后一个城堡，另外一个在这。这还有机会吗？马弓转出来 ，GG！ Oh my god！ 162只日本武士吃掉了小黑。重点是，手速第一次看到黑软那么慢的，因为两个都在打架。
啊，重点是这一场的战术真的是有够猛的，三装甲转什么？啥都没转，直接转一个我在发呆，然后转一个箭塔，转箭塔在家里这样插一插，啊也没有围家，然后开一个瞭望台，看到你的工兵吃掉，城堡三 TC。小黑看了一下，他也不是没有出兵啊，他要出肉嘛，看一下小 V 已经先浓了嘛，对不对？他也赶快三 CC 啊，然后又看到你出箭塔、啊，他怎么打马弓有点难打，确实啊，所以他赶快也三 CC 啊，这是小黑的思维嘛。然后小黑拿那个四 TC 可能有点多，可是他想要多浓一手嘛，啊，结果一只长兵加一只毛兵，然后加村民上来，直接脸上两只宝。两只宝直接鬼转日本武士，然后让你长剑兵这个时候出来也不对。你这个时候如果要出骑士的话，也有点难打，因为那个你田被插到了嘛，然后后面那个日本人可以出僧侣，哦，还可以出僧侣。哇，啊，这场就这样子，直接被小 V 带走。我觉得这一场日本虽然没有真的很大场面，但是是我三年来看过。非常小 V 风的日本，这只有他玩得出来，非常好看。那这里的转播就到这里告段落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我们下次再见，哦，大家拜拜。